现在天气忽冷忽热，特别容易感冒。感冒好了之后呢，咳嗽又来了，感觉喉咙特别的干又痒，特别难受。偶尔呢有几声咳嗽，又不想吃药，药补不如食补，那么就做一个冰糖雪梨。冰糖炖雪梨具有生津、润燥、清热化痰的功效，那么我今天就做3个，全家一起吃。做法非常简单，只需要2种食材，一个是雪梨，还有冰糖。然后雪梨从顶端切开，这个呢就相当于盖子。雪梨从中间挖开，挖的时候小心一点，不要挖破了。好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准备一个碗，把雪梨放在上面。有一个被我挖破了，所以你们挖的时候要小心一点，挖得太深了。加入适量的冰糖，盖上盖子。其实还可以加入红枣、枸杞、银耳或者是川贝粉都可以，我就不加了。其实冰糖加雪梨的功效都已经非常的好了。然后上锅蒸1个小时，放到饭里面蒸刚好。如果你喜欢小新妈妈的视频，可以点击关注，订阅我们哦。